揭牌仪式，来，三二一，生日快乐！好，今天呢非常高兴能够来参加在我们民间乡的育人工业四十周年庆的一个活动。那育人工业呢，他们主要是以轮胎的补胎贴片为主哈。那行销呢有60几个全世界的一个国家，同时呢在整个全球的市占率呢是第三的哈。所以我们也很惊讶，原来一个这么好的企业竟然在我们民间乡已经落脚这么久了。这当然要非常感谢我们的苏执行长来到这个企业之后呢，重新的诊断整个企业需要不同的做变革，同时要稳固住我们整本身产品的一个品质。所以他今天的一个起手式呢，我们在这里都看到非常的成功，特别也邀请了很多地方的这些政府代表，对于这个企业我们应该投入更多的关心。特别在这波的疫情当中呢，我想企业都受到很大的挑战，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育人工业呢在这里稳健的经营了40年，未来还有更大的一个目标。所以站在我们政府跟这个地方政府的立场，我们一定全力的来协助，希望他们在未来呢能够有更好的发展，不仅仅成为我们的这个南投之光，也能够成为世界之光。感谢大家哦，育人40年真的不简单了，是一段非常漫长的一个路程。那对于未来，我只有一个希望，就是把这个产业永续的经营下去，把这个利润分享给我们所有的员工，也把这个利润回馈给我们的乡里，我们这边民间所的学校，还有我们所有的弱势团体。在我们的餐厅里面，我们全部提供素食吃到饱的一个所有24小时的一个用餐的一个服务。另外，我们在我们的展示间、会议室，包含我们的厂区里面的动态风扇的改善、气温的一个改良，哦，也都琢磨很多，就是希望所有的员工能在这边工作的幸福快乐。我们一定会持续的做一个地方性的一个回馈，这是我对育人未来40年、50年的寄望。谢谢大家。我们在长途骑乘单车的路程中呢，多少会遇到一些比较坑坑洞洞、容易轮胎受损的状态。那育人的补胎片呢，还有它补胎胶呢，就提供了让我们爱用、我们好车友呢很方便的携带的一个工具，然后随身可以携带来，随时做急救的动作，这样子真的是很好用、很实用。谢谢。